牛窝骨，宝宝们，这是姐姐做的。哎呀妈呀，稀烂稀烂的！看看牛窝骨，我靠，有点烫，抹点酱，必须抹点酱，兄弟们。哎呀，我靠，全是肥的呀！哇塞，嗯，哎妈！哇，真香！嗯，哦，嗯，好。好酸，来吧。牛排脱骨了。
今天吃沙拉酱提腿茄子，看看有没有食欲。满满的沙拉酱，哇，先来一口。嗯，爆辣金针菇，虎皮鞭灯，嗯，哇，太过瘾了。来个大生蚝家人啊，加上料汁儿，哎呀，哇塞，哎呀妈呀，哎呀，哎呀妈呀，行，可以，大生蚝去。哇靠，太鲜美了，老铁。啥呀？这是凉的、凉菜。嗯。热呀，你吹呀。哎呀！啊，真鲜美。对，吹。哎，应该不吹了。嗯。哇！
个儿真大。哎呀，好辣呀！哎呀，那老铁看看。今天吸个牛骨髓，第一次吃，我不知道我能不能吃得了。反正羊骨髓吃了。嗯，没问题。哎呀妈！一次没尝试过，天哪！太硬了，这骨头留着这个，再炖一炖。今天吃爆辣金针菇、黄骨椒、炭烤鸡腿，帅哥点爱心，美女点关注，爆辣金针菇。黄骨椒。
不要忘了。哇，不要忘了给我选小红心，今天的虎皮尖椒够不够大？一会儿再吃，先吃鸡爪。哇，碳烤鸡爪，看看食欲。太解馋了。虎皮大尖椒，哇，今天有点大。哇，一口吃完，哇，感觉像少点啥似的。爆辣鸡腿啊，哇哇，大西葫芦，大西葫芦，咱来个爆辣版的。哇啊，